足大卡的箱啊。大卡各位，你们知影这卡是啥无？买。买这卡足大卡的吼。嗯，对。大卡吼。不等的。不等的。哦，等的跳落去。哦。妈呀，什么那么重？噔噔噔噔。咻。无啦，买这。遮阳板啊。遮阳板，对。我买了一个那个我们家 Q 白用的遮阳板，因为都常常很天气很热啊，现在天气很热，车在晒哦，很里面可能比较容易会闷热。对，啊闷热，如果说那种车内有些东西啊，可能也会因为热变质，还是容易坏。对，还是说容易褪色等等，所以其实这个东西还蛮有必要的。嗯，第二个。呀、yeah! ！什么？哦，灯会，灯会贵啊！哎，对，是贵啊！贵啊，哪给贵啊？就球嘛，球。球，灯会，所以有人讲灯会贵啊吗？电灯泡不是叫灯会贵啊吗？哈？灯会啊，无你讲什么会？去甲灯会贵啊退了。哦，灯会足啊呢？还是我讲错？灯会贵啊！灯会贵啊！啊，有人可以吹吗？灯会足啊！跟各位讲，我买这个好便宜哦。嗯，这是 LED 的哦。嗯，16瓦的哦。对，买这八颗，大家猜多少钱？我猜，给你3秒，3、2、1，不可以偷看答案，先留言了再看。啊，公布了哦。好，这八颗。590元含运费。哦，对啊，590含运费哦。嗯，16瓦的哦。16瓦是这样，很亮的意思吗？很亮，很亮，很亮。哦，各位，我跟你讲哈，如果家里还在用那个螺旋灯泡的哈，你那个可以思考一下，如果坏掉，你可以换这种 LED， 不管什么品牌啦。我们现在是刚好这个品牌是谁便宜买谁吗？我是谁便宜买谁啊？因为这种技术都不会差太多，嗯，啊，然后因为这种 LED 的灯泡啊，是一般螺旋灯泡，我记得好像有2倍以上的寿命，哦，而且这个像13瓦就大概是22，就是那种螺旋灯泡24瓦的亮度了，嗯，所以像这个16瓦没有那个亮度就是很亮，对，嗯，所以又比较省电，而且使用寿命又比较长。所以我们家现在都换这种了，我们家螺旋灯泡几乎都快换光了。你看像上面这个，全部都是 LED 的。对。我们厨房的也都是 LED 的。嗯，厨房那个也是，那时候是连那个灯架吗？对，干杯一起换下来。我还爬上去换，有没有？对。有看那个人家去年前年的影片了，还爬上去换。那时候没有拍影片，那时候只有拍一张照片。啊，拍一张照片。然后就那个朋友说：“哎，为什么没有拍？你们怎么换的影片？”我搁一边背，搁一边是挖刀啦。挖刀，挖刀，嘿。啊，所以那时候就只有拍我上去换的几张照片这样。嗯。啊，其实尤其现在夏季用电，哎，各位，夏季用电大家都知道电很凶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好，啊，电很凶，其实你要用这个才会省电。嗯。而且这个。你知道吗？我现在买这样一颗598颗，大概多少？70几块钱。嗯，含运都算进去哦。嗯，运费没有另外拉出来算哦。对啊，24小时的490就含运了。对啊。然后590都算进去，一颗73块还是74块？我们还有回馈哦。哦，还有回馈，我们还有虽然不多啦，几块钱而已，我们还用那个什么那个 Shopback， 我们在网络买东西都用 Shopback， 对，反正就是可以你自己直接在网上买，还是那个价格啦，嗯，还是那个优惠，但是你用 Shopback 买就是多回馈，有时候还有多其他的优惠，对，所以这点工会就做线了，所以这是八颗，对你如果不知道这种 LED 的话。比较省钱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去研究查一查。你不一定要听我讲的，你可以去网路上查，嗯，反正使用寿命比较长，对，然后更省电。嗯，好，这个就刚好看到了，我做搞微，刚好家里备份的灯泡也都没有了。對對對對
刚好没有了，刚好就可以，嗯、就顺便一起带了。然后这个，哎、欸，我们来打开看看。好，我看那个张贝贝跟张妈妈他们车子都盖那个床罩、欸，哎，曾经，棉被，我们隔壁隔壁的那个邻居长子他们盖的是棉被，棉被啊，一车车盖棉被。我们乡下地方才看得到了，如果说我们那个市区的朋友，你又看到那个盖棉被，你可能会觉得比较不可思议，但是我们这种乡下地方，大家都是长者都是很亲切的，嗯，很随意的，嗯，这应该够大吧？我在想，应该是够大。你有量过吧？哈、哦，它那个就是规格里面会有写适用的车种，我大概瞄了一下 ，OK， 我就买了。哦，那这里还有做这个、哦？什么？哦，就是放上去的时候可以，那个就是在后照镜那里。后视镜的位置，后视镜那里、哦，我一直想说那里到会不会卡住，啊，结果他有做这样的，对，还不错哈、哦，就简便吧，对啊，简单简便，这个有汽车的朋友应该其实都会有准备。欸、其实各位，如果说你在要买这种啊，你那个可以先量一下自己车子那个车窗大概多大，嗯，要不然你在网络上你要看一下你是什么车的型号。我们现在去装看看好了。好啊，那我们去 Q 版那里。哎，我去 Q 版那里。走。哦，现在车内有39度。39度哈。嗯。好、哦，来，我直接把它打开来。那、啊、手机可能不是很好拍哦，因为很近。嗯、很近哈、哦。嗯，我尽量咯。尽量。哦。哎、欸，好像很长哎、欸。很长哈、哦。嗯。所以这个是，他的意思是说，哎，你这没有全打开，这个角落还在。对。他的意思是说遮阳板可以盖下来。盖下来这样啊？不是，这个叫遮阳板。哦，盖下来把它压着。对。好像宽度有点宽哦。这个好像太大了一点。这样。就是底部好像没有到底，底部。底部没有到底了。所以才会觉得上面很长。我的意思是这样，如果底部有到底的话，应该就可以。就是这样吗？嗯。哦，这样呢，这是保暖的哈。嗯。好像有一点点大。哦、有一点点大了哈、哦。但是大行密，这细行用马劲。嗯，马劲啊嘿。大家听得懂这句台语吗？哦，也可以啦，这样刚好。其实我觉得刚刚好、欸，哎、欸，刚刚好，是因为我们这个没有推下去，哎、欸，干杯，这个没有推下去啊，拍谁、啊？嗯，哇，错误的示范，他就是要推到底之后，哎呦，然后这里可能，爸，刚刚好啊，连这个后视镜的位置都刚刚，啊、然后他再把它推上去。没有，是往下推。往下推。对。然后这一块遮阳板刚好盖下来，抵住它，所以它就不需要什么吸盘啊，粘这个边条啊，就直接铺上去。哦，也那个这个也有坐在外面的，可以用在外面的，好像也应该也是不错吧。嗯，对。但是我还没有买那一款。哦。但是我们有这个的话，在车里面就可以用，不用跑出去外面用，这样吗？对。那收起来在车里面收，对，其实各有好处啦哈。而且如果我们不是常出去工作，如果在车上休息个一二十分钟，遮起来也不错。哦，躲起来。嗯。欸、那这两边是不是也要遮起来？找个洞可以遮起来。真的吗？对啊。哦，这样会不会影响开车的视线？因为会看巴库尼亚。开车的视线。我们遮起来怎么开车？遮起来就是要。啊，你说在车上待一下下的时候吗？哎、欸，对。哦。我喜欢遮起来，其实各位看嘛，古利亚开车特技。啊、哦，没办法，没办法，安尼的。倒起的呀。倒起的。这瓶是偌济？399一款哈。你买的？我唔知道。我嘛唔知道，我未记，我买了都未记。哇，你还记得灯泡多少钱？我根本忘记了。啊，灯泡我找的。嗯。啊，这个不是我找的，就不知道。这应该是399。399。那差不多吧。我看一下这个
价格都大概三百多块而已吧。嗯，不是399，就大概329之类的。哎，不过我在想说这个东西啊，哎，不知道有没有朋友比较对车比较了解，像这个我看到有那个除了这种白色、银色以外，还有黑色的。但是人家不是说黑色吸热吗？嗯。所以用黑色的有用吗？我看到那个黑色，我都想说，哎，黑色的会吸热啊，为什么他还做黑色的？哦，是要把那个热都吸到那一块板子上面吗？不会、啊，因为它是黑的，它好像会就会变成聚热在玻璃上。哦，变成聚热在玻璃上，可能会更热哦。可能会更热，应该要反射才对。应该对啊，应该要反射才对啊。所以那个黑色的我会蛮不能理解的，为什么它是黑色的？对，有人如果知道，可以在下面跟我们说一下。嗯，还蛮妙的哈，为什么是黑色的？张贝贝他们今天可能有去爬山，所以他的车没有整件盖棉被，但是他前面有盖浴巾，挡风玻璃那边盖了一片浴巾，很可爱。我想各位，这个比较好玩，这个是在我们在后院，在前院的时候，你会看到他们那个车是整个用，也是用那个棉被盖起来，棉被整台车盖起来，对，超赞的。然后我们巷子口出去有一台车子，它是盖宝丽龙。然后我看了之后，我就跟干杯说：“我们赶快去买一个也来盖吧，大家都在遮阳。”哦，对对对，要遮阳，对啊。因为那个有的人是早上晒，有的人是下午晒嘛，哈，对，都会晒到。对，哎，所以各位那大整卡会干嘛做触鼻？触鼻啊，棉被啦，宝丽龙板，宝丽龙板。一般比较常见的是瓦楞纸啦，哦、瓦楞纸，抓型瓦。我那天也有看到瓦楞纸。而且我还有看过瓦楞纸在盖车轮的，哦，对，会盖车轮。以前我不知道为什么要盖车轮，然后你看到有一只狗走过去的时候，你就发现了为什么要盖车轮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一只狗走过去，脚抬起来就要站人家的车轮。对，啊，但是我还有看过那个阿伯，他是裁了四片木板，嗯，对，然后那个木板上他还做一个。就是用绳子绑一个手把，对，正能康啊，正起来射啊呢，对，啊，他是要盖他宾士车的车轮。听说因为有一些位置他摆放，就是真的就整台车都会一直晒，所以他不希望他轮胎一直都在晒太阳，所以他会把它盖起来。哦，所以他那个盖起来其实也还有遮阳，怕晒到轮胎是这样吗？也有遮阳的效果了，但是你讲了狗狗尿尿也是会有，可是我觉得。会有人介意狗狗在轮胎上尿尿吗？应该会吧。你，我看一下那个有车都还不错啊。啊，一台看宾士还是什么 B N W 停一下，弄高啊 K 啊卡压起来。干嘛？要卡住干没车？我跟我卡住应该是车。盖木板的也很多啦。但是我觉得那个蛮妙的，其实它有的盖起来，那只狗走过去还是要脚抬起来。对啊，就变成撒在木板上。对，可能是这样吧，所以到底他这样是要遮阳还是遮狗？遮阳比较多。大家觉得是遮阳还是遮狗？遮阳的加一，遮狗的加二，还是加一加二都有？嗯，有可能哦。但是我觉得总是有个主要功能吧。我个人觉得应该是遮阳啊，因为有的人做秀车呀、啊，也干嘛也日头拢会给晒到，所以。早期比较有，现在比较少。早期不是乡下都会一块空地，然后用那种会伸缩的遮阳，里面会放一台汽车。对对对对对。但是那种现在很少见了啦。一顿咖啡在屋。嗯，干杯在打哈欠。好。好，安尼就是这个真好啊。好。哎、欸，我有感觉那像袂歹呢。还不错哈。嗯。哎、欸，好啊，那就这个样子了。对啊。我们家 Q 版不用。晒太阳可以少晒太阳、嗯，后院会吸晒的。他、嗯啊、那天有一个朋友说，这个可以去买一个什么吸盘的磁铁的这一种啊、哦。对啊，我们赶紧再找一下，因为那天折断了，被我掰断了。嗯，实在折断了、嗯，不小心。好，那就这个样子吧。好，那今天算是开箱遮阳板跟你的电灯泡吗？没有电灯泡。刚好家里买了什么，就顺便。啊、跟大家聊聊天。对啊，对啊，对。省电呢，省电呢，夏日用电很凶耶。嗯，现在其实感觉最凶的应该也是冷气啦。对啊。
冷气熊熊啊。啊，不过我觉得冷气应该用变频的，变频最省。对啊，对啊，就是现在如果买什么比较大型的电器，都尽量选变频的吧。对，好，好，各位，那就这样，我们下次见吧。拜拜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拜拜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你也拜拜，我也拜拜。什么？呆子。